他说基地由五百多坪变一百八十一坪，那请各位看后面围里围的是一百八十一坪吧。各位看看围里围的这里只有一百八十一坪吧。我想各位警察朋友、保全朋友可以看出来，围里要围这点哪是八变找一坪，那这个土地是怎么算的？还是五百多坪？跟各位讲。那第二个，他说把高度呢降为12.5公尺。事实上是12.8变成12.5，降0.3公尺，降什么？咱大厝拢摕楼梯厝啊，对无吼？伊甲楼梯煞摕掉，同款。啊，伊个楼梯啊面积阁愈大，是安愈大？伊乌地下室，原底按无乌地下室，即卖伊加乌一卡地下室。但是讲咱中央公园即个涵养咱高雄市的水分，诶，地表水、土壤的养分，它原来没有地下室的，现在变挖个地下室，所以一变调整料的设计呢？基地面积不但没有变，甚至还更大。总楼顶面积不但没有缩小，反而还更大。啊，这就是文化局敢讲的，配合咱民间团体来做调整 的一个方案。只有两个字可以讲，又是一个谎言，一个骗局。屏东后湾可以以地易地，台南市可以禁止远雄去做开发。那我们高雄市的地那么大，文学馆也是图书馆，对面中那个旧总图也是图书馆。再隔不久又是总图书馆，还有我们前军区闲置的黄色校舍，包括市议会一大堆。那你为什么没有这种智慧？一样是两个民进党执政的一个市长，一个是有智慧的一个市长，包括屏东，一个是没有智慧的市长。别人可以以地易地，可以用换地的方式保留我们的自然生态，可是我们的市政府却强制一定要在这里盖。那其实它就是一个图书馆，非常漂亮啊。那这是我们高雄人的骄傲，我们高雄人有温馨去照顾这些特殊儿童，让他在这里小小的图书馆，让他在这里树下运动，这是我们高雄人的骄傲，这是我们高雄人的记忆。我自己是大同国小的学生，小时候就在这里玩。高雄市少的就是我们自己的记忆，但是为什么今天我们把这个我们的最骄傲的事情把这小朋友赶走？我跟你讲，他们或许现在会给他好处，但是当时温淑兰老师去请他给他们一个空间的时候，门都没有。我知道这个来由就是谢长廷市长好不容易把它变成一个森林公园，他说所有的没有纪念价值的水泥建筑物都要拿走，所以他为了不违背这个原则，就说啊要把你这个小小的这个什么漏水的这个小建筑物给你改造，结果是把小朋友赶走。这个是一个非常不好的阴谋，你为了夺取这块地，然后说要把它改建，结果是把它赶走来盖你的纪念馆。这在所有的政治人物里面，我觉得比什么树啦、什么鸟啦，更我们觉得不能够容忍的一点，因为你欺负了弱小的儿童来成就你自己可以得到的利益，成就你自己可以得到的剪彩。我们高雄市的人不容许这样的人继续再下来欺负弱势的这种小朋友。公有地究竟谁可以决定如何使用？第二件事情，在这个决定使用的过程里面，我们人民可以参与吗？我们人民有权利可以参与土地如何决定使用吗？第三件事情是，我们认为在真正民主的社会里面，少数的声音、不同的声音应该要被尊重。公共的利益不应该是建筑在牺牲
少数的人、弱势人的权利上面。今天不管是果菜市场，或者是前镇第一公有市场，到今天我们在的中央公园这个预定地，为什么都是牺牲少数者的权益？今天如果这样子的话，究竟我们的公共性在哪里？今天文化局说高雄想要落实一区一图书馆，那我相信这个公共性如果要成立的话，应该要从偏乡做起，应该要从资源最少的地方做起，而不是践踏少数人的权利，而不是践踏弱势的权利。这样的公共性，我相信在座的每一个人都不会要的。烟火市长他可以花几百万几千万来放烟火，但是人民弱势的问题的时候，他可以不闻不问，只因为他要的是他有魄力的政绩，但是他的魄力是建立在这些弱势人民非常无奈非常无助的这个情况下。我在那个果菜市场案到现在被拆，9月1号被拆到现在，不闻不问，不闻不问，连一通电话也没有。这就是陈吉市长，这就是我们支持出来的陈吉市长。将来你的孩子出来这个纪念馆时阵，你要怎么跟他说李克用是什么人？因为他是做我们台湾的山林，做我们台湾的兴隆好业，所以说我们值得纪念一个做坏事好业的人。